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熊爸。家中的洗衣机在长期的使用下会累积许多的脏污，如果找人清洗的话，据说至少要花费2000元以上。所以我们今天就来挑战自己拆解清洗洗衣机。这是我们今天尝试清洗的洗衣机。每台洗衣机的结构皆有不同之处，拆解前请先注意：第一步，断水断电，拆除上盖的螺丝，将上盖抬起，注意里面有线路、水管连接，拆除正中央的大螺丝。注意这颗螺丝底下有一个垫片，绝对不可以用不见。用钩子把这块板子拉出来，将底下的螺丝拆除。这螺丝很紧，上点润滑油。终于成功了。注意垫片，拆出螺丝与卡扣。将内筒取出，看到这边有没有觉得马桶比洗衣机干净了？拆除内筒上面的螺丝，拆除底板，真的超级恶心。接下来，好玩的来了。开始组装，这样看干净多了。内筒的下方也很脏，最后就是所有步骤反复做回去，就大功告成了。
今天就出没到这，各位观众如果有任何的想法，欢迎在下方留言。喜欢我们这部影片，麻烦不吝订阅、分享、开启小铃铛，才不会错过我们下一次的出没。想知道更多的旅游情报，欢迎追踪我们的 IG 以及粉丝专页，一起发现更多精彩的内容。我是熊爸，跟着熊出没，生活不寂寞。我们下部影片见，拜喽。